电饭煲不通电是什么问题？像这样的电饭煲，我们家里边也经常使用的比较多，出现不通电的问题也是比较常见的问题。今天我就出一个视频，大家一起看一下是怎么回事。首先，我们拔掉电源，打开这个电饭煲。这种电饭煲拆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注意，先要拆掉这个手柄啊。这个手柄如果你不拿掉的话，就算你把下面螺丝全部拆完了，你也是打不开的。拿掉手柄之后，咱们卸掉下边的4颗螺丝，把这4颗螺丝卸了之后，就能很轻松的打开这个电饭煲。打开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从这个插座进来有3条线，黄色的是地线，咱们不要管，黑色的和红色的就是咱们的零线和火线，它分别到电路板和到这个楼盘上。我们看一下这2条线上面都有2个温度保险，这个黑色的上面有一个，然后红色的线到中间，温控楼盘中间也是有个保险的，咱们用表测一下很明显这个黑色的这一根线它不通了，这上面就是中间这个温度保险烧掉了。我们卸掉最外边这个固定的卡子，然后抽掉这个套管，我们用万能表再次检测一下，看到吗？不通了，那就说明是这个坏掉了。我们找来一个一样的，它是220度的它的温度超过220摄氏度之后，它就自动熔断了。我们找一个同型号的给它换上。换这个也非常的简单，咱没有烙铁的情况下，直接给它拧上就可以了，接牢靠。我是修家电的小刘大家点个关注，以后会更新更多的维修视频。有啥电器方面的问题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都会帮大家分析问题的。好的，我们现在把这个接好之后，我们通电看一下。好，插上电，看到没有？现在就通电了，我们按下开始可以了，说明这个电饭煲就修好了。